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大幕分享。这一期呢，我给大家分享一款 VPN Thunder VPN， 翻译成中文就是迅雷 VPN。在这之前呢，我要给大家说声抱歉啊，上一次我给大家推荐了一款 Top VPN， 一个网友反映啊，只有一个是免费的。我当时点开我的手机看了一下，确实能用。但是今天我的手机被我玩坏了，就是崩溃了，然后我又重新安装了一下，发现就是像那位网友所反映的。我在这里要说明一下啊，我推荐的这个软件都是在我手机上测试过，然后觉得好用才推荐给大家。我每次都是很多这个不同的软件，挑出一个最好的分享给大家。当然它突然间失效了，这只能说声抱歉。所以说呢，今天我又推荐另外一款，这款软件我测试了也挺好用的。下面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啊，我们把这个迅雷 VPN 打开，就会进入这个界面，它会有几个自动的这个字幕啊。然后就进入这个界面啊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这里面有这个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个节点，我测试了一下，大概有5个能用的，一个是美国这个东美国，还有一个法国的不能用，我们选个英国的吧，英国的比较好用一点。我们打开这个 YouTube， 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个已经刷新出来了。我们随便找一个测试一下，找一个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个已经能点开了。我们把它全屏一下，我随便找的啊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分辨率啊，这个是240的，我们切换一下，切换一个 720P 的。我们把它稍微拖动一下，它就能变过来了。你可以看一下，这画面就已经变过来了。720P 的这个就是画面，看720的。就稍微有点延迟，也不卡顿啊，效果还是可以的。我们可以等一下啊，我刚才测试了，确实挺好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我们再切换一个1080P 的。稍微拖动一下就能更换了。它稍微会有一点延迟，这个希望大家能够谅解一下。可以看一下，这已经切换到1080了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1080的，等它缓冲完是完全可以流畅观看的，不会有任何问题啊。这个就暂时是这样，我们再切换一个。这是我随意挑选的。好，找一个这个。可以看一下这个界面啊，也是这个画质。我们挑个最高的吧，480的。来看一下，还是可以的速度。虽说有一些不是即点即看的吧，整体来讲，这个速度还是能接受的。毕竟它是一个免费的啊。
我们再点一个看一眼，把这个可以全屏。一般这个手机 720P 就能很480P 就能很流畅，而且很清晰了。但是如果你要体验新画质，我们直接切换 1080P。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个画质是 1080P 的，可以说是很流畅啊，不错的。这个我们返回一下主界面吧，看一下这个迅雷啊，我们这里边有这个好几个节点，我测试了一下，好像是东美国还是西美国，好像有一个不是特别好用，还有一个法国，具体德国、加拿大、荷兰这几个，经过我测试是好用，具体到你下载使用会有哪几个不确定能用的，我不敢保证，因为我测试了就是这样的。这几个你看一下，它这有信号还是可以的，你直接点击这个是看不了的。我用这个英国的，你可以看啊，看 1080P 都不卡顿，效果还是相当不错的。这就是我给大家分享的这个 VPN。这个别的我就不给大家测试了啊，也是没有广告，除了你启动的时候稍微有点慢以外，别的还挺好的，支付我们日常的需要可以了。那么今天给大家就分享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点击关注我。如果使用过程中有任何疑问，可以在下方留言，你也可以留言说你喜欢什么样类型的软件，我如果能找到了，我也会分享给大家的。那么今天我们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是大木，我们下期见。